263集。我们进去的时候，马啸林跟金瞎子正坐在沙发上，不知道跟高亮白活着什么呢。看见我们仨人进来，马啸林马上从沙发上跳了起来。开始我还以为是找我们俩拼命，没想到他上前挨个搂了搂我和孙胖子。哎，醒醒啊，轩轩，哎，还有肖大西，哎，我就知道你们不是反应啊。原来各位大西都是政府的专门人才，以前真是不敬。哎哎哎，老马，说归说，你别又搂又抱了，行不行啊？来，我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们民调局新任的副局长孙德胜。我这边的事情多，忙不开，你要是有什么事情，就直接找他。哎呦，我真是孤陋寡闻了，你们这儿什么时候出了一个副局长啊？我竟然一点都不知道，看来我不服老啊，真的是不行了。这过几年我可就封挂了，到时候我来你们民调局这儿混个闲差，高局长跟孙副局长一定得赏我这口饭吃啊！啊！没想到金瞎子的话说完，孙胖子和高亮相互对视了一眼，两个人都没表态。在我看来，这金瞎子也无非就是客气客气，想不到我们两位政府局长连客气都不客气。萧和尚张了张嘴想说点什么，但是看高亮跟孙胖子的态度，他又把嘴给闭上了。一时之间，这场面的气氛还有些尴尬。老马，我还没问你呢，你怎么大驾光临我们这小地方啊？我不该呀，不去说来呀，我不该呀。马小林鼻涕一把眼泪一把，将我们离开香港之后他自己的遭遇说了一遍，跟杨潇说的情形一模一样。从那天之后，马老板的食欲突然大增，他的食量大到已经超过了正常人对饮食的理解范围。就在我们离开的那天晚上，马啸林吃光了家里所有能吃的东西，拦都拦不住的。因为等不及买食物的佣人回来，马老板将自己种的花草盆栽、摆风水阵的锦鲤通通嚼碎吃进了肚子里，就这还满地打着滚的喊饿呢。这一宿他的管家一边不停地打电话叫外卖，一边将家里的佣人都打发出去买吃的。五个人买的食物加上几十种外卖食物，不够马啸林一人吃的。开始管家还怕马啸林活活撑死呢，但是眼见他老板不停地把食物吃下去，可是腹部却一点都没鼓出来，而且还有越吃越瘪的迹象。管家可是亲身经历过那次摔神事件的，他猜到马啸林八成是中邪了。当下他在马老板的书房里就找到了金瞎子的联系方式，悲催的是上边只有金瞎子在大屿山的住址，没有任何的联络电话。要说还是管家经得住事儿，派出人连夜赶往大屿山金瞎子的住处，请他出山救人，他自己呢留下来坐镇，小心翼翼的就看着马小林，防着他暴食发生意外。一直到第二天早上，金瞎子还没来，马小林好像已经快不行了，连续不断送过来的外卖根本配合不了他吃东西的节奏。最后马老板甚至省了咀嚼的步骤，直接抓过食物就往嘴里边送了，他嘴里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就这么直接就咽下去了。这么下来就算不撑死也得把马老板给噎死。最后管家找人买了几百斤的米粉，用开水冲了调成米粉喂了马小林。这时的马老板已经顾不得色香味了，抓过装着米糊的盆就往自己嘴里送，喝了一半的时候他突然就蹲在了地上，已经来不及脱裤子。忽然之间这马小林的裤子裆部就有什么东西坠了下来，紧接着整个这马氏大宅都弥漫着一股刺鼻的氨气的味道。您琢磨，几百斤的食物啊，就浓缩成这么点东西，那味儿，哎呀，可想而知，
伺候马老板吃饭的众人当场就被熏吐了几个，就连对马啸林忠心耿耿的管家都不由自主地退了好几步。好在人家马老板家通风系统发达，管家让人开了换气扇之后，这屋内的气味才算好了一点。管家亲手为马啸林收拾了残局，当脱下马老板裤子的时候，在场所有的人都惊得目瞪口呆。马啸林的裤裆里血红一片，这哪是杨潇说的便血便尿啊，这完全就是血崩啊。就在管家打电话要叫出租车的时候，金瞎子终于来了。金瞎子拦住了管家，捂着鼻子询问了马啸林的情况之后，又让人领着在大宅里里外外转了几圈，最后在院子中心的位置停下。他将旁人打发走之后，自己一个人自言自语地来回转圈。几个圈转下来之后，马啸林忽然放下了手中盛着米糊的盆，就开始吐。看这架势，他是想把他昨天晚上吃的东西再都吐出来。吐了一阵之后，马老板终于被折腾的脱了力，身子一侧歪，整个人就晕倒在了地上。管家又要张罗着将马啸林送医院，最后还是被金瞎子拦住。他让管家先将马啸林抬回卧室休息，然后请私家看护来照料马老板。当时是千叮咛万嘱咐，这段时间不能给马啸林吃任何东西，每天只给他注射能维持最低限度生命体征的葡萄糖和生理盐水就行。从这一天起，金瞎子就常住在马啸林家里，就连春节都没离开。他在这儿呢，别的事儿都不干，既不画符抓鬼，也不摆阵请神，只是每天都在院子里边同一个地方转圈，一边转圈一边自言自语。他时而眉头紧锁，时而微笑着对空气说话。管家除了一日三餐之外呢，也不敢打搅。马啸林虽然每天只靠葡萄糖和生理盐水度日，但是说来也怪，到了大年初五这天，他竟然能自己下地了，还晃晃悠悠地找到了正坐在院子里自言自语的金瞎子。这看到金瞎子之后，马啸林就像找到救命稻草一样，死死地不肯松手啊。他就直接跪在金瞎子的眼前，一口一个大西救我呀，大西救我呀，就像半年之前看见衰神的时候见到萧和尚那样。毕竟金瞎子跟萧和尚不一样，他苦笑着摇了摇头之后，将脸扭到马啸林的方向，就像是看到了马啸林一样。哎呦，你呀，不用这样，我这眼睛是盲的，看不见就不受你这样的大礼了。起来吧，啊，有什么话起来说。马啸林起身之后，金瞎子让他坐在自己身边。马老板喘了口粗气之后，又是一通的哭诉。就在前些日子，金瞎子还替他批过流年。马老板最近的命格明明就是否极泰来，但是现在泰来不来是说不准，而且这否看样子他就是不走了。马老板呢，我也不瞒你，你的命格现在还是否极泰来，前路不可限量。你现在的情况和流年命格没有任何关系，是有恶鬼迷了你的心智。这个恶鬼迷你的方法也是相当的巧妙啊，他能绕开你的命格流年，造成你的命外之术啊。马啸林听了之后又跪倒在金瞎子的面前。这位金大师既然有本事看破恶鬼，当然他还会有本事抓鬼，就算把鬼赶走那也是好的呀。没想到这次金瞎子连连摇头，你想得太简单了，收这恶鬼虽然麻烦，但也不是办不到，要收我早就收了，还用等到现在？
但是啊，幕后把恶鬼放出来的那个人，我可惹不起。他的纵鬼弄神之术要比我高出何止一筹啊。他这只是跟你开个玩笑，要不一瞬之间呢，你早已经死了几个来回了。这一次我只能暂时帮你缓解恶鬼的迷术，时间长了我也报不了你。他的话还没说完呢，马小林身子一晃又要晕，金瞎子就跟能看见一样，一把就把他拉住了。我虽然做不到，但是带你去找解决问题的人，这还是办得到的。马啸林听到又有了希望，这气色慢慢又好起来了，一个劲儿地感谢金瞎子。没想到金瞎子露出一个古怪的笑容。世事难料啊，也许这次是我托了你的福，反而能帮我解决一些难题呀。马啸林在金瞎子的看护之下又休养了几天。这些日子马老板一直靠药物和葡萄糖维持，可怜他本来就瘦，现在看着就是一副骨头架子上面贴了一层皮。咱说句题外话啊，本来马老板是坐轮椅来的，但是民调局这样的地方呢，不适合让其他人进去，那总不能让一个瞎子推着轮椅啊。要说金瞎子也是真有办法，下了飞机之后给他喝了一点酸酸甜甜的液体。说来真神啊，不到20分钟马啸林竟然能从轮椅上站起来了，还试着扶金瞎子在机场大厅转了一圈。马啸林哭诉完之后，高亮和萧和尚都有意无意地看着孙胖子。这孙副局长呢倒跟没事人一样，马老板没说几句他就点一下头。说到马啸林大小便失禁血崩的时候，孙胖子还一脸的惋惜，那是连声叹气呀。马啸林常年在商场打滚，最是精明不过，出事的时候他就怀疑是我们离开他家时留下的首尾，后来还和金瞎子说起过，但是没想到金瞎子会替孙胖子开脱，只说这只恶鬼可能是因为短时间之内萧和尚和他多次变化大宅的风水，在变阵之间的空隙窜进来的。星星啊，孙副局长，有些话我说了你不尽怪啊。上一期呢，你在偶的大宅里是不是有什么东西忘了带走了？马老板，不是我说，你这是生不出儿子怨厨子呀？啊，家里闹鬼就拿我出气，什么屎盆都往我头上扣，是吧？好啊，嘿，哎呦，上次帮你撵走了衰神，现在就换来你这埋汰我，是吧？我实话告诉你，我要是真整你的话，我随便在你家下点东西，要么我就弄死你，要么我就让你死于意外，或者我让你生不如死，我分分钟就能做到。要是有干吃饭还不长肉的好事儿，还轮得着你啊？我他奶奶第一个就是了。孙胖子一顿风驰电掣，如同机关枪扫射一样的强拍，使得马小林连连倒退。现在马老板的脸色苦的就跟那苦瓜一样。误会误会啊，孙局，我的意思是，你走之后，我就在客厅里发现了一张，50万港币的机票。我就想问问啊，这张机票啊，是不是你掉下来的？孙胖子的脸上又出现了笑容了，看了一眼正在笑眯眯玩着茶杯的高胖子。那什么啊，你说支票啊？嘿呦，老马，哎呦，你看这真不是兄弟说你啊，你这普通话说的太不标准了。我说吗？是吧？我上次丢了好几张支票，我一直没找着。哦，原来是被你捡出来呀、啊！哎呦，我还有好几张也落你家了。你有空呢，回家你帮我找找啊，找着记得还给我，好吧？我先谢谢了啊。还有几张呢？哎，这无所谓，啊，无所谓，你能找着几张算几张，
好吧，那十几二十几张的支票，那我哪记那么清楚啊，是吧？孙胖子说无所谓的时候，我就低着头拼命咬着牙，我就没敢乐出声来。等到孙胖子说完之后，倒是萧和尚一个没忍住，扑哧就乐出来了。